同时转，然后同时往右吗？还是一个顺一个逆？如果你的 truck 水平现在是这里一开始最高嘛？对，你要把这两个点拉起来。拉起来的时候，你就是要把这颗螺丝往下哦，上面这一颗六角锁紧，然后这个扳手的这个要放手，一个锁紧，一个就是放松，这个就是放松。了解，下面的放松。OK， 像上面放松之后，它这个底下才可以往上嘛，对不对？黑色这个是固定这两个银色的东西而已。了解。所以黑色的跟你调 truck 水平完全没有关系，只是一开始来的时候，因为这个一定要固定起来，不然就是用久了，可能这个螺丝就松了，你的 truck 整个水平就偏了。所以你还是要靠一个黑色的去把它固定这两个零件。了解。你要调 truck 水平是用两个银色的这个，调完黑色固定。了解。